Hello， 大家好，我是黎空，欢迎回到童年美少女系列之粉色珍珠音调。这个系列呢，会带大家一起回顾那些年我们一起看的美少女卡通。七彩的微风，侧着脸轻轻吹拂。这段熟悉的旋律，不仅我弟会唱，连我们班的男生也会唱。俗话说得好，会看少女动漫的男生都不会变坏。还只是国小屁孩的我，潜移默化中也是从珍珠美人鱼身上建立了一些的恋爱观和友情观。珍珠美人鱼的动画呢，一共两季，有91集，我打算总共分成6集的部分，慢慢带大家回顾完，以及比对出美人鱼们的成长与改变。我们就带着一颗长大的童心，一起来回味用歌声拯救世界的故事吧。珍珠美人鱼的主线女主角是拥有粉色珍珠的北太平洋王国美人鱼公主露雅。露雅一心一意向往人类世界，身为美人鱼的她可以变出人类的双脚，但一遇到水也会变回美人鱼。虽然我很好奇人鱼变成人类的时候到底是不是裸体，但这部分就先算了。露雅来到人类世界，表面上是为了找回自己的粉色珍珠，实际上是充满满满的私心。在多年前，露雅就跟安徒生童话中的小美人鱼一样，在一艘游轮上与一个小少年相遇，又被称赞歌声很好听。好死不死，本来风平浪静，突然一个海啸就因为受不了他们眉来眼去，所以就冲过来让少年落海。露雅救下了少年，因为少年性命垂危，所以露雅将传家之宝交给了少年，用力量唤醒他。两个人算是因此成为彼此心中的初恋。就这样，美人鱼上岸寻找初恋的故事就此展开。再次来到陆地的女主角上岸没多久，就和长大的少年海斗相遇。小海斗小时候的刺猬头也变成了超长的刺猬头，但老实说，我从小就觉得海斗超级会撩妹。女主角一眼就觉得海斗跟初恋少年有几分相似，而海斗少年可能是被搭讪习惯了，他就觉得露雅可能只是哪个又被自己帅气外表吸引的小迷妹，还主动让露雅来看自己的冲浪比赛。好的，故事就从这里拉开了序幕。美人鱼很顺利的进入了日本高中读书，没想到一进学校就遇到了似乎偷偷观察两人的一个少女，也就是第二位登场的女主角波音。但这时候关于她的讯息还都只是个未知数。波音一上前跟露雅搭话，就展现出了她那热情外向的特质，主动与露雅约出去玩，利用恋爱的话题拉近两个人距离。两人一起去参加了海斗的冲浪比赛现场加油，于是身为女主角当然会因为太可爱而被路人甲搭讪。这时候海斗当然也会没有准备自己的比赛，而是很适时的救下两人。露雅的心又开始扑通扑通的跳，顺便呢被海斗语言调戏一下。不知为何长大回去看，越看越觉得海斗很母汤，还好他长得算蛮帅的。但就在这时候，你以为只是美人鱼青春恋爱喜剧的时候呢，水底下又出现了奇怪的女人，天气也马上变成乌云密布，于是现场观众就像是世界末日一样开始逃离。女主角身为美人鱼才不怕狂风暴雨，一个华丽丽的向海里奔去。在海中呢，露雅与我们本作最重要的反派阵营相遇了，最长命最忠心的可爱反派。抓到海斗不直接拿了珍珠就走，反而是等着美人鱼上门活捉跟他呛虾。哦对了，海斗可以在水中睁开眼睛，我个人是不行，所以我很羡慕。海斗把珍珠还给了露雅，于是公主的第一次变身巡回演唱会就这样开始了。露雅穿上可爱的衣服，摆出完美 pose， 听到不明声音要她赶快唱歌，而敌人使出水龙攻击时，露雅就毫不在意的听着音乐，打着节拍唱起歌来。敌人也因为看到她都不理自己，自顾自的唱歌，觉得太伤自尊心而心脏病发作。哦，没有，我乱讲的，是美人鱼的歌声太好听，但是在他们的耳里听起来就好像很难听。我想这大概就是小时候我们对他们没有什么同理心的原因吧，因为我觉得很好听啊，可是他看起来很痛苦。于是唱跳歌手露雅表演完之后，坏人就赞叹了一下，这就是美人鱼的力量，逃之夭夭了。美人鱼的力量就是让歌声变得很好听。
露雅以美人鱼的身份跟海斗冲锋，观众也因为珍珠雷达得知了波音也是美人鱼公主，但人鱼与人类似乎即将一发不可收拾的跨种族恋爱将是个困难的挑战。这里我一定要吐槽一下第一集的波音，你好像是最没资格担心人鱼跟人类谈禁断恋爱的人哦。露雅为了不能跟海斗去约会，跟波音很幼稚的吵了一架。波音害怕露雅会一时意乱情迷，稀里糊涂的就告白变成泡沫，于是决定阻止两人的发展。而海底中有一群奇怪的女人，听命于一个隐身在黑暗中的男人命令，计划要继续抓美人鱼公主们。露雅嘴上说自己跟海斗没有什么关系，但身体依旧很诚实。波音也在找露雅的过程中撞见了一个神秘男子，并对对方一见钟情，然后那个人就把手上的从坏人那里硬塞到的金鱼再硬塞给波音。妈妈说过陌生人的东西不要乱拿。总之这两位公主当然也是陷入了困难。美人鱼公主跟反派之间的吐槽总是很有趣，而这次呢，露雅闪亮的歌声一号曲没有击败坏人手下二号，还好波音聪明的发现了二号的反派弱点，两人因为合唱了一曲，所以变成了吵吵闹闹的好姐妹。露雅虽然身为人类时唱歌五音不全，被海斗排除了是初恋的人选，但露雅还是偷偷变成了美人鱼去见海斗，并主动献吻，让海斗找出自己。好的，很快的，第三位女主角登场了。有两个走可爱路线的女主角，当然第三位会是走酷酷路线的。第三位女主角丽娜一出场就酷气全开，露雅和波音也一下子就主动跑上去想跟她交朋友。但丽娜似乎默默关注着海斗，不想跟其他人扯上关系，态度非常的差。但露雅莫名其妙的女主角雷达全开，连跟丽娜都没有说过话，就想跟对方戴闺蜜戒指当闺蜜。中间露雅产生了身为女主角一定要有的误会，但即使一开始海斗凶巴巴，丽娜也凶巴巴，但她依然没有脾气的想靠近这两个人。在坏人三号尤利来捣乱，让三个女主角有机会一起 K 歌后，他们就增进了感情，也解开了误会。露雅一边透过美人鱼的身份不断跟海斗见面，但同时又一直嫉妒着被海斗喜欢的身为美人鱼的自己，最后吵架的时候找丽娜谈心。但此时的露雅就跟你所有跟男朋友吵架的闺蜜一样，只有我可以生气气，你不可以说我男朋友的坏话。还好情绪来得快去得更快，点个蜡烛就没事了。但老实说，长大回来看，真的会觉得露雅跟海斗真的很母汤。露雅嫉妒自己就闹脾气，然后海斗喜欢美人鱼露雅，就对人类露雅态度很模糊，一会儿对她好，一会儿又随便乱撩她，然后亲都亲下去了，两个人还像是没有发生过一样，说原来你有喜欢的人哦，这种话。我的天，我小时候一定是顾着学美人鱼唱歌，都没有发现这个 bug 那么多。在第一集前期，三位美人鱼女主角刚登场的时候，其实她们的个性、优点跟缺点已经很明显了。露雅开朗，有点迷糊、单纯，不过在恋爱上就是个迷恋海斗的小女生。波音热情、外向，看上去大辣辣，其实内心有许多小聪明与温柔的地方。丽娜有点傲娇，不善表达情感，冷静，但她非常的有义气，特别独立、勇敢，还很理性。小时候和同学们讨论珍珠美人鱼，小屁孩们总是会抢着说自己要当哪一个颜色的美人鱼公主。我还记得那时候最不受我们班欢迎的是波音，因为小女生们觉得波音有点花痴，话很多，而且蓝色似乎是那个年代比较不流行的小女生之间会喜欢的颜色。但不知为何，过去喜欢露雅的我，在重新认真的一集一集看珍珠美人鱼第一季时，却特别的喜欢波音和丽娜，因为露雅真的是拥有很棒很棒的朋友。波音做的事情很果断，他会在露雅开心的时候跟他一起开心，难过的时候比他还激动，在露雅犹豫不决时用力的把他往前推。而丽娜则是倾听理性派，他会默默的陪伴露雅，默默的听他说话，理性的和他讨论分析状况。有的时候他的成熟让他给人感觉很无情，说话很难听，但其实他总是那个最有自我想法的人。拥有这样的两个好朋友，是不是真的很叫人羡慕啊？
以前小时候总是会给播音贴上小迷妹的标签，但现在重复看反而会觉得播音非常厉害。虽然他每次看到太郎秒变画风的样子实在是太好笑了，但不得不说播音的爱情其实是非常认真的。太郎每场音乐会他都会支持，太郎的乐谱被海妖偷走，他也毫不犹豫地奔向大海去寻找，意志力很坚强，还会为了太郎的谱被撕碎而心碎的痛哭。老实说，我觉得本作品的男性角色真的都很爽耶，一个落海冲浪加撩妹，另一个笑眯眯弹钢琴。虽然我今天吐槽了很多小地方，但其实我真的没有要贬低他们的意思，我的吐槽呢都是基于我的爱。长大之后回去看真的别有一番风味啊。反观地下的凯特就不太一样了，虽然他每天喝红酒一直在海中洗澡，但是呢他所有的下属业绩永远是零，只会夸下海口，每次都还用很瞎的理由去找美人鱼，但每次都能找到，但也每次都没抓到。凯特呢却依然对他们不离不弃，而且还会鼓励他们，对他们抱有期待。天哪，我开始觉得凯特才是好男人了。在露雅即将举行成人仪式的时候呢，海斗被小海豚带到美人鱼宫殿，并在危机之中对着美人鱼露雅喊出了露雅的名字。而凯特呢也挑选这个时候到宫殿里踢馆决斗唱跳，这是露雅与波音第一次正式见到凯特，并从女神那里获得了新的战斗歌曲，并且得知要集合七大海洋的美人鱼公主才能唤醒女神。故事到此，露雅也算是真正经历了风雨登大浪了，海斗则是一如往常睡觉醒来就没事了。不过经过海妖们一连串的找麻烦，海斗开始渐渐发现蛛丝马迹，并在危机时刻展现出神秘的额头纹身。离空，我发现在网络上用两倍速看美人鱼超有趣的，它就像是美人鱼会飞一样咻咻咻，而且当他们在唱歌表演的时候呢，都会有好几个分镜头实况转播演唱。小时候真的不会觉得很尴尬，但现在才发现露雅前期总是在发花痴，而且小时候呢国小地理课都没有在上，因为看了珍珠美人鱼，所以考试的时候呢一定会写世界上有七大海洋，但其实是五大海洋哦。另外这次重看过后呢，我也才发现波音的宠物水母在第一季存在感几乎为零，它的存在感是低到我的回忆里其实一开始是根本找不到它的。珍珠美人鱼中文卡通配音的功力十分厉害，在当年每个美人鱼的配音都很专业，而且都是真的很会唱歌，加上歌曲改编成中文，无论是词还是曲都演唱得非常的精湛，让我即使长大每隔几年偶尔还是会想去听珍珠美人鱼的主题曲，每个歌曲不可思议的都很有鼓舞人心的力量。对了，珍珠美人鱼是珍珠不是珍珠，还有它的港版名称竟然叫做唱 K 小鱼仙，我实在是太佩服了，到底怎么可以这么贴切的取名呢？小的时候网络上呢有个叫做珍珠美人鱼临时试听小站的网站，上面呢有每一位美人鱼公主的单曲以及合唱版本，也有中文也有日文，真的超级怀念的。而且像珍珠美人鱼这样有多少地方代理就有多少翻唱的语言版本的动画呢，真的是超级少见的，在网络上呢还可以找到世界各地的美人鱼演唱版本。我还记得不知道是希腊还是哪个国家直接把人家的歌曲换掉，笑死我了。也许是因为长大了，现在回去看不仅仅是在美人鱼公主们身上，也对每个反派甚至都有了不一样的感觉，每个人物身上看到了不同的东西。你呢？小时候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位美人鱼公主呢？现在还是一样吗？欢迎你留言和我们分享你的回忆。这个系列珍珠美人鱼回顾预计还会有五集，欢迎你和我一起重看珍珠美人鱼系列。如果大家还喜欢这个系列的话，还可以再制作漫画版的介绍哦。闪亮耀眼的爱之语，要不要来首 Anchor 曲？
以上就是珍珠美人鱼动画回顾第一集，这个系列预计会有6集，喜欢的话欢迎你帮离坑按个喜欢，也非常欢迎你留言。离坑的图文内容以及资讯连结都会放在我的资讯栏以及更新在部落格，当然也欢迎你追踪我的 Instagram 或加入漫画同好社团，记得入社问题每一题都要回答哦。离坑时不时会在 IG 或社团开放主题投票或是资讯分享，那我们下集见咯，拜拜。